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啊。认识我的都知道，小强我啊最喜欢就是拆家了。为此我还研究出了很多拆家技巧，今天就给你们表演个如何不用破解卡进入别人的家。众所周知，进入别人营地拆家需要用破解卡开门，但一张破解卡只能操控一家的大门，其他人的庄园是进不去了。就像这样。只要你学了小强下面这个方法，哪怕别人躲在自己家也能把他干掉。首先人物紧贴庄园围墙，然后瞬间切换区站回来，同时一直点击跳跃。成功翻越围墙进来，根本不用走大门。从现在开始，各位请称呼我为飞天大盗。除了这个方法，还有另一个更简单的。Ready, go！ 有些庄园可能会建在高点旁边，就像小强面前这个，想进去只需要从上方跳下越过围墙。Nice， 轻轻松松。对了，有些小伙伴觉得在家挂机很安全，但其实这样也非常危险。不信，下面小强给你展示一下。我们只需要先到一个比较好进去的庄园，然后利用传送功能，这样就能顺应到他庄园里面。兄弟，太阳晒屁股了，赶紧起床。小强，这只是个示范啊，并不是故意的，各位小伙伴千万不要学。等你。后续想要离开也很简单，只需重复前面切换区的操作，就能翻越围墙出来。Yes。或者借助围墙旁边的物品跳出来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